我要请教一下黄医师哦，因为也有人说他有口腔的这个肌少症啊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想在这个高龄的族群上来说哈，就是说高龄朋友不止牙周病哈，我想我们常常以前听到肌少症。那现在各位会慢慢常常听到口腔肌少症。对，为什么口腔有肌少症啊？简单概念就是说哈，可能年轻时候帅哥美女哈，到了年纪大，怎么开始有打鼾的声音出现？可是我们通常想说打鼾可能是太胖，他也没有很胖，可他就开始打鼾，或者是白天我们在年轻的时候下午茶啦、吃饭聊天很正常，怎么到了一个年纪，突然间。如果你没有专心吃饭喝水，你会容易呛到。那其实在这个时候，我们在口腔科就发现说，这个东西有点像高龄族群会叫口腔肌少症。但我接着请教黄医师，就是说为什么会得到牙周病？那有些人说他明明就天天都有刷牙，为什么他还有牙周病呢？那到什么阶段是有救的？要怎么样根治？好。牙周病哈，这个我们有些时候觉得好像老生常谈，但是我今天想用一个比较幽默的方式哈，其实我做口腔保健教育一段时间，我突然发现牙周病有点像婚姻的关系，对，跟婚姻相关，有点像婚姻关系哈。我刚开始大家两情相悦，大家这个百年好合，这个是我们最喜欢的状态，一个健康的牙龈哈，这个你侬我侬哈，这个牙肉跟牙齿骨头都是每天都不分开，那是最棒，很棒。好，开始呢。生活开始有点小摩擦，小摩擦之后有点小争执，但是无伤大雅。为什么呢？他们争吵的部分都在牙龈的地方，在表面是可以解决的哈。对，那简单的说就是，当我们的发炎在这个地方的时候，相对来讲，因为虽然发炎我们刷牙清得到，它是属于一个我们叫做适氧环境，就是说它是一个氧气稍微这个细菌还比较温和的状态，所以这个时候可能红肿流血，那细菌还在牙龈的地方，还没有让我们的骨头被破坏。如果在牙龈发炎的状态 OK， 就是这个状况。好，再来。好，开始呢，有些问题是已经开始没有解决哈。这个这个东西你没有给我解释清楚，细菌跑下去了，好，开始冷战了。我开始不太想跟你说话。到了骨头地方很有趣哦，它并不是我们所想的，就是说我一定每天痛，它有时候会好一阵子，痛一阵子，好一阵子，痛一阵子。它是酸痛那种痛吗？对，酸无力的痛，或者偶尔流一下血，偶尔又好。那这时候就跟失恋的感觉、心痛感觉是有蛮像的。我今天的确了。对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其实概念就讲说，这时候它的细菌已经从牙龈跑到骨头，慢慢在挖这个地洞。其实这时候这个地方慢慢就变成一个我们叫厌氧性的细菌，比较清不到了。好，那氧细菌相对来说它就比较毒一点，就慢慢有一些心结在，有些心结喽，不太跟你讲话，真的不行了。我开始要这个把旧故事都翻出来了哈。到了这个地方7、8个 mm， 你真的刷牙也刷不到了，翻旧账了，开始拆东西丢东西了哈。开始化脓，在化脓的时候其实就是一个急性期的婚姻急性期、牙周急性期。这冰斗的时候，冰斗了就冰斗，整个骨头被冰斗就开始恶臭了糟糕！哎呦，那这时候呢，牙齿都掉了，慢慢就搬家。为什么呢？上皮就慢慢长下了。哎呦喂啊，开始要各立门户了哈，上皮就慢慢长下来，然后开始就视茫茫法苍苍，齿牙动摇。对，然后怎么办呢？就分居离婚。我们当然不希望，对不对？哈，所以其实我们说什么时候开始治？最前面刚开始，对，我们如果定期的洗牙，在牙龈发炎阶段就注意的时候，其实这个就地方处理。但到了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如果好好的清还 OK， 到这个地方可能就要牙周病医师，可能要去做深层的刮除，去做手术。那这边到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只好以骨头为主了。我们要保留骨头。那我现在请教那个谭老师哈，就是说有些人是说，其实，在牙痛的时候，我们当然要看医生啦哈。但是有没有什么办法，我们可以稍微缓解它的？因为有时候，比如说星期天啊，可能人家也没有开门啊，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缓解牙痛？牙痛其实痛起来真的会要人命哦，每个人都受不了。对呀。好，那其实呢，我还是要讲一件事，就是说，当你牙齿有问题，一定要就医哈，不要就是说认为我说我可以吃什么，好像过去德国他们就做了很多的研究，就是说吃那个解牙口香糖，那很多人就是开始吃解牙口香糖，想说不会牙痛，其实不是哦，你还是要把那个牙齿的疾病治疗好，而不是吃什么好。是。好，但是呢，其实现在就是说。
当你这个假日的时候没有牙医开的时候怎么办呢？总要自己缓解一下吧，痛死了。对，那其实是中医他们的理论，就吃一些多酚或者是维生素 C 高的哈，那它还有清热的这些食物，那当然就可以预防这个牙齿的这个可以减缓啦哈，可以减缓你的问题没有解决，其实一点对，就减缓啊，星期一就赶快去看牙医，就这样。对，好，那第一个就是火龙果哈，那火龙果呢，它其实可以帮助这个维生素 C 啊，还有一些多酚类，它可以减缓牙痛哈。那还有就是我们这个中医最常讲的绿豆，它可以清热解毒哈。很多人可能认为就是说，那我就喝一些柠檬水哈。那其实，在这个很多的人，他就发现，这个喝柠檬水盛行的时候，牙齿的珐琅质会破坏。那所以呢，大家也不要认为高维生素 C 的水果是很酸的哈。其实高维生素 C 的水果其实是芭乐啦，芭乐、释迦、龙眼啦，对。我听谭老师说，对，好，那其实可以吃那个就是高维生素 C 水果缓和。然后如果你喝了柠檬水，一定要漱口，因为这个会破坏牙齿珐琅质。对，那我们知道这个清热解毒的东西呢，就有这个芹菜啦哈，还有这个丝瓜哈。那香蕉呢是帮助肠道通畅，那好像就有觉得这个比较少细菌，那这样也会比较好一点。是。那黄医师你怎么看？像这些食物真的可以稍微缓解牙痛吗？因为有时候医生也蛮难约的，不是说你在吃牙痛就去了，现在很难预约的。是啊。举个例子，譬如说绿豆哈，现在有些研究，包括什么绿豆类黄酮，好像对于抗发炎，那本身牙龈炎、牙周病就是一个发炎的反应。那我们的这个牙周、牙龈，它本来就是结缔组织，所以维他命 C 对于结缔组织绝对有帮助。但是当然，就像谭老师刚刚提醒，就是说，其实你在牙齿很酸的时候哈，那并不是吃的越酸哈，那对于这个维他命 C 的补充越多，因为当你很酸的时候，的确你吃过酸的维他命 C 水果，搞不好会伤牙齿。